第一首歌呢，可以说是一个奇迹般的作品。为什么这么说呢？它其实有一个很了不起的成绩，就是它来自一部台湾的电影，叫做《海角七号》。电影太火了，超红的，5个多亿的台币，真的、啊、对，票房不得了。而且呢，它上映已经15年喽，到现在为止都是台湾地区华语电影的票房第1名。你怎么去那么久？留下来，或者跟你走。这段发生在垦丁海边的对白，和今天要演唱的《无乐不作》，都来自于《海角七号》这部电影哦。大家好，我是范逸臣，还记得我吗？这个男人好眼熟，是你吗，阿嘎？阿嘎，我是电影《海角七号》的男主角阿嘉。当初在拍的时候，导演还称赞我是一个无死角的演员。好吧，现在可能死角比较多一点。海角七号呢，它是一个讲述爱情跟梦想的一个电影。一个在追逐自己音乐理想然后受挫的人，一气之下骑着他的摩托车回到老家，他没有想到他遇到了这一帮人，把这一帮人呢组织起来弄成一个乐队，然后上到了舞台，有机会唱自己创作的歌曲。当时要演唱这首歌就叫做《无乐不作》。海角七号在那个时候的确帮台湾电影界注入了一个新的力量。这些人都是一些小人物，比如说离婚的警察，卖小米酒的一个怪怪的人啦，还有一个弹乐琴的台湾民谣的一个老歌手，还有修车的，有很多的一些小人物，就把这个戏整个串起来了。就很多人就觉得说，用台湾的一些本土的一些元素放在电影里面，就电影是可以好的。所以台湾的电影就开始3不时就会用台湾的一些故事为根源，再加入一些元素，就开始找到一些电影的发展的方向。最重要还有音乐，这歌也红，然后这些歌后来也影响到春吶呀这些垦丁的这些音乐活动。所以海角七号在整个影音在台湾的这个过程上，我就是扮演很重要的角色，像个钥匙一样开了一些东西呀。那么现在就跟着阿嘎和小 B 一起回到海角七号的海边，重温那份躁动和炙热吧。无乐不作的青春与狂热，范逸臣、毕文俊。10、9、8、7、6、5、4、3、2、1。享受起夏天的热，穿越到幸福的河，想做吞大象的蛇，不自量力，说真的又何不可？我想写歌，当天是空的，地是干的，我要为你绕进狂热，让你疯狂，让你渴。让全世界知道你是我的。天气疯了，海水滚了，所以我要无乐不作，不要浪费每一分快乐，当梦的前行者。要快乐。这样的天使该有翅膀和名字，该美丽中
是干的，我要为你倒进黄热，让你疯狂，让你渴，让全世界知道你是我的。天气疯了，海水滚了，所以我要无乐不作，不要浪费每一刻快乐，当梦的天行者。天是空的，地是干的，我要为你倒进黄热。当天是空的，地是干的，我要为你倒进黄热，让你疯狂，让你渴，让全世界知道你是我的。世界末日就尽管来吧，我会继续无乐不作，不会浪费爱你的快乐，当梦的天行者。要快乐，要快乐。来，掌声给我们的歌手们，给我们的乐手们，燥起来了哈！真的非常好的一首歌，哇！范逸臣特别像在我旁边增伤呢，天哪！哇，有这么热吗？我们感觉到这个我们范逸臣和毕雯珺非常非常投入和卖力，甚至有可能近排的观众都可以感受到范逸臣甩出的汗珠。啊，因为也过了15年嘛，对，然后这次又不是自己演唱，是跟小毕一起唱，所以增添了很多年轻活力的成分，而且也重新编曲，对我来说都是一个全新的感受。刚才我没有觉得你要靠年轻的歌手增加什么活力，我觉得你好厉害啊！你已经很有活力了。骨子里面的那个摇滚的那种劲儿，那个 rocker 的感觉，包括对这首歌的热情是没有变的，特别特别的感动。我其实觉得，毕雯珺呢，你之前看过《海角7号》吗？当然了，当然了。你印象比较深的桥段是哪个？我印象比较深的就是在海边，然后那个阿佳就拥抱，然后说那句台词，就是说留下来，或者我跟你走。对。可是15年前你几岁啊？我10岁。差不多，差不多啊，所以那个时候就已经知道要留下来，或者是我跟你走了。那倒没有了，没有，就记着这种感情的桥段，对吧？那毕雯珺是很高吗？你看他比何炅高整整一个头。哎呀，那个小毕差不多跟裘德，你们俩差不多一样高，真的是吧？嗯，187，多难配呀！你们俩应该上去唱个《灌篮高手》。一个流川枫，一个樱木花道。哎，你这个梗接的太猛了。你的呀，这个太猛了，我觉得。好，我们来支持一下他们啊！如果喜欢这首歌，就来为他们点赞，好不好？我们把握好机会，来，各位请投票。我们会实时的公布前2名，会让台湾会场在观看我们节目的金小琪和郑智化知道加码演出是不是对了。好的，谢谢大家。因为这是第1首歌，所以呢，目前毫无疑问他们是排名第1的。祝贺2位，谢谢谢谢，非常了不起。哇，真的啊，真的是这样啊，好新鲜啊！
我们就不用揭晓了，好不好？祝福你们，好不好？一直能把握这个好的名次，好不好？谢谢两位非常精彩的开场，来掌声给他们。谢谢。好，谢谢，请休息，谢谢。